六聊世界，天天中心，大家好，我是六。今天来看孟加拉对上朝鲜，那这场比赛是由右对上黑拉的对决，那这张地图是阿拉伯。好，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红色，红色是朝鲜，朝鲜的塔攻是比较有不能说有太大的优势哦，但是可以说是比较好成型的一个玩法。因为韩国，不是韩国，这个应该叫称朝鲜。朝鲜这个文明是拥有全游戏文明里面挖石头最快的速度，所以挖石的成本很低，基本上封建塔工你只要三个人去挖石头就够了，那剩下的村民就可以多去挖木头跟种田，还有挖黄金，或者是不挖黄金直接卖石头，然后去上这个城堡时代。那塔工来说的话，朝鲜算是比较初学者可以去学的。那你可以用这个韩国这个优势的一个挖石的一个这个什么优势去训练你的塔工技术，我觉得是蛮适合的。因为一开始我也是玩朝鲜练起来的。好，那朝鲜除此之外它还有这个工兵的一个木材减免的费用。那割的是减免肉嘛，那朝鲜的话是减免弓箭，弓箭手。所以有点是弓箭版的歌德的概念，在朝鲜我是觉得啦，一直以来都不弱。那有些人说朝鲜有点弱，但我觉得有点这个说法有点怪怪的。毕竟朝鲜除此之外工兵便宜，然后又有这个马战车嘛，马战车除外又有这个塔工，然后还有这个头车的射程，最远射程的一个文明。所以整体来讲，朝鲜并不会烂到哪里去它比较差一点就是骑兵部分骑兵只有二级马铠跟二级弓而已，所以有一些算是新手嘛，还是不太常玩骑兵文明以外的人就是只玩骑兵文明的玩家，很容易会遇到这种骑兵文明比较差的文明连品种都没有，然后就很容易会觉得这个文明很烂之类的。那朝鲜的玩法比较偏向于那种非骑士主流打法，比较偏工程系的玩法更多一点，还有这个工兵的路线来走。好，那看一下这边挖黄金，这边很早就挖一个黄金这里盖完这个房子通常这里挖黄金代表是要打三棒棒那这个算是一个细节只要他这边挖十个黄金之后再去盖这个军营，三棒棒出来的时间就很早。好，那右这边看起来是三棒棒没错。好，那来看一下黑拉孟加拉，我觉得他的文明算是比较真的是在高手在玩，并不是很适合新手。他的玩法太多变这个战车的攻击速度可以增加之外这个攻防都要点近战防御跟近战攻击跟远防防御跟远距离攻击都是要点的一个文明，所以导致他的投资成本会很高，然后不打战车的话，打其他的战术又有点偏无力而且是打这个象弓虽然他的象弓有这个攻速加成这个派的科技可以让这个攻速加成，但是我不确定这个马弓会不会吃，这个象弓会不会吃到确定是这个战象这个毛象服是有这个攻速加成，那马弓好像是没有的样子。那他除了打象弓之外打这个马战车就是不是马战车一般的战车会比较适合一点，所以我觉得黑拉这边玩这个孟加拉算是比较需要挑战他的这个大象使用能力我觉得孟加拉算是毛象夫里面能力最综合的，然后他算是攻速最快吧，然后大象还有这个抗招降能力而且伤害可以降低 25%，算是蛮综合体的一个相夫文明，但我觉得这个相夫文明真的是很难玩得起来，因为太容易被针对了。好，那这边又是没有打三棒棒，我是打双棒而已嘛，看一下看起来是双棒而已。好，准备，并没有打到三棒棒。那有人会问说，三棒棒跟两棒棒差在哪里差别是在于这个威慑力那威慑力是什么？就是你看这两棒棒，人家走过去，黑老根本没有在差小一的走过，因为这两个过来可能会被四只村民直接包死
但是如果是三棒棒的话，那可能直接敲下去真的会头破血流。这就是一个能不能骚扰到的一个问题了。所以两棒棒跟三棒棒的差别，就是差别在硬干架的时候的威力会不同而已。那本身两棒棒的话，经济会好一点，你可以同时去做操作骚扰人家，然后又可以让自己经济不会太差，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但是缺点就是我刚刚说的威慑力的问题。通常这种三只村民硬打的话，虽然有可能会收到一村哦，但是这个两棒棒可能也会被马上被解掉，会有这种情况出现。好，那黑亚这边上黄金时代之后，马上点下一级伐木，一级伐木点下之后，兵这个军营也好了，马上再补下这个射箭场，看来是要打小攻的路线。小攻路线的话只有两金，那这边可能会先按一些战矛，然后再按一两只小攻。那这种情况通常会先按两只小攻，或是三只小攻，直接出来把这个棒棒给射掉，好，不然就是直接前置小攻去骚扰，然后再加一只长枪兵。哎，结果这边最后还是补出了第三只棒棒哦，看来又真的觉得三棒棒还是比较强一点哦，不然这个黑拉真是看他的棒棒没有，连围都不围啊，然后只用这个刺头在那边跑来跑去哦，找机会去打架。但是如果右这边突然变成装甲的话，哇，那这个棒棒就不能不理咯，这个真的要跑咯，变装甲真的要跑了，而且要赶快围哦。好，你看黑拉这边故意不围哦，然后被惩罚了，右这边也抓到他的心理哦。哎，我知道两棒棒对你来说压力不大，那我出三棒棒再加装甲啊，你就一定要围了。那黑拉看到这种情况，100%哦，这个工兵要一直补哦。那可能要赶快补下这个兵工厂去点这个一级射，哎、欸，已经下了，好快啊！这个下的速度不得了，啊、这个铁没有撒多少就去下这个兵工厂。好，那这边一只小攻可能会倒地，没有长枪兵，哎呀，但是这个只刺头可能会死，要不要戳一下？哎呀，没卡到位。哎、欸，这个右这个超兵能力还是不错的，这个控兵控得很好，三滴血的落马，刚还刻意躲了一下这个村民回去的路线，避免被这个村民打倒。但是细节也是做的相当好的一位高端玩家。好，那工兵出来直接先射掉这边长枪兵，然后那这边小工就去走 A。准备。好，走 A 走 A 再走 A。好，前期的进攻看来这些装甲是没机会 A 到了。我觉得黑拉这边应该是不太可能会轻易的把这两只小工送掉。那待会这边出来的工兵哦，就会考虑去右家里哦，直接做骚扰。但要小心哦，对方可能会出这个战矛。因为黑拉应该也知道，自己按这么多小工了，三只小工的情况下，剩四只了，对方也会出这个战矛。那如果黑拉这边第一时间看到战矛，或是大量工兵的情况，应该是会先补下这个战矛兵，然后再去点这个马厩。马上就补马厩了。那这个就是一个对战心理学嘛，是要这样讲吗？当你已经知道你已经秀出自己的底牌是工兵的时候，对方势必会出工兵或者是战矛、落马之类去反抗。落马情况上比较少，通常还是战矛比较多。那你已经知道你的底牌是工兵了，那你就是通常都会去补这个马厩，出这个刺头，去稍微抵抗一下对手的战矛。这就是预判你的预判 ，C 帝国也是有这种规则在的。好，那看一下右的家里，右的家里目前看起来经济状况蛮好的，但村民上却有点落后。这边是不知道为什么，好像出现了一点小小断村的问题吗？不太清楚是为什么断村断的好像有点严重。这村民已经差三村了。好，那这边直接低调木墙直接冲出来，之后直接开始砍这个战矛，战矛要被砍死了。OK， 那有的话只能一直往后撤了。对面出刺头的话，家里势必要补几只长枪兵哦，不然就是要大量工兵哦，直接去点那个刺头，哦才有可能打得赢。但黑拉这边也是蛮心机的哦，只出了一只刺头，就没有再继续出了。这个也是出的很到位哦，并没有按太多的单位哦，去延后自己上城堡时代的时间。
就是虽然你已经知道对方会这样倒，但是兵也不能按太多，很容易会拖到这个上城时间。好，那右这边看来是要靠买卖哦，去上城堡时代。这个四级盖好，马上就可以上城堡了。黑亚这边的话，应该是要靠这个挖经济的、挖资源的方式哦，去上城堡时代，并没办法靠买卖了。这边靠买卖有点太晚了，虽然资源眼睛要到了。好，那又应该会买卖一波，看一下会不会买还是不买？等落吗？等落的话，经济会很好哦。结果还是买了，买了100个肉，花了130金，终究还是要买肉上去的。好，那黑蜡点下一级黄金，哇，这个挖金技术很重要。啊，不好意思，更正一下，我突然忘记了，黑蜡这是孟加拉，孟加拉升级时代的时候会多给两只村民，哦，所以应该不是右这边有断村，严格上看起来是有，好像断个一村左右的样子，就算加两村也是40村对41村之类的。看起来真的是看起来，孟加拉这边两村的优势还是有的。那孟加拉是每升一个时代都会多两村啊，所以到城堡时代会直接变43村。好，这边交战，对面又是拿到一个高地优势，黑拉尝试往后拉上高地防守，但是有两只战矛在，那工兵要先抓掉这个斥候才可以再往前 A。好，但是这边斥候倒地之后，工兵可能会被抓光，因为这里有一只战矛，还有一只斥候在旁边虎视眈眈，可能还是要去追一下比较好，还是不追呢？现在又有两个选择，一个是直接去黑亚家里骚扰，另外一方式就直接去追哦。如果 去追的话，有个好处是家里不用再出战矛啊，或是骑士之类的防守。那右这边看起来是挖石头，有可能会打这个马战车。通常朝鲜上城上点城堡之后去挖石头都是要来打保兵的，但是黑亚这边应该是没有侦查到，感觉刚刚应该是没有看到这些资讯的。好，那这边点一下奴兵的升级还有二级射，但是又还没有点这个奴兵的升级，只有二级射。好，升到奴兵之后直接硬点工兵，工兵先点战矛不重要，重点是这个黄金兵呢，要先收掉。黄金兵收掉再收掉 ，OK， 全收掉，剩下战矛，战矛稍微走位，哦哟，不错，这也不是战矛，这是毛兵而已，毛兵秀奴兵，也是蛮狠的，四个狠人，这个用走位了就躲掉了。好，那黑娜这边在前面盖下一个 TC。看来要直接爆农了，但是又果然是要来盖城堡，要来打这个马战车。好，那黑狼这边会不会转兵呢？如果对方打马战车的话，可以考虑出这个战矛去挡这个马战车，不然直接出头车也可以哦。虽然这个成本有点高，就是头车可能不太好。地后再来打头车，可能还有点东西的感觉。这个太出奇就打头车，可能会有点出大事的感觉。好，那二级伐木点下之后，会马上打这个马单车吗？有再点了。好，那确实黑拉这边点下战矛升级哦。毕竟马单车最实际的方式哦，要 counter 它用战矛最实际。虽然它远防有5。奴兵对他的伤害只能造成2滴伤害，因为他的基本伤害是7。奴兵的城堡时代最高伤害就是7。打这个马战车就只有2滴伤害而已，算是蛮难打的。但战矛的话就有额外伤害啊，即使他远防再高，也不会有太大的效果。那黑亚的方式，我觉得他应该会走一个僧侣加战矛的路线哦，因为马战车是很怕刀响，只要把这个马战车当成骑士去打就可以了，就用刀响方式。当然，早抢的话就是要需要吃到很大量的手速，但这对黑狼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因为他本身也是手速型玩家，非常有点像那个什么，那个叫做 Faker， 就是打漏的 Faker 的一样啊，手速那个画面一直切来切去哦，黑狼也是这种选手，手速爆高的。好，两边看起来没有来打架的样子哦，那我们先稍微加速一下。马单车的数量越来越多，那手推车也点下了，但是黑亚这边没有点手推车，这边有点擦身而过吗？
不要来射奴兵，哎，射到一村，没有弹道学，居然还射到一村了，有点赚。好，那射到一村之后要直接撤了吗？怕被包夹。看到没有马战车过来哦，可能会被后面拦截，所以黑拉也是打得蛮小心的。好，先把自己的兵往后撤。好，那又点下了这个跑速之后，马战车就会跑得更快一点。OK， 马车开始跑起来，马战车直接反击，打死一只奴兵。好，那黑拉只能一直往后撤，后面有更多战矛过来，战矛数量越来越多。但是防御没有叠满，有点尴尬。但是这个战矛山很高，哇，直接插过去，直接半条血。但是弹道血还没有，黑拉可能要赶快去把这个弹道血点下。那资源量也够，结果这边僧侣真的有了，遭到一只满血的马战车，赚，赶快进 TC。哎呀，没有躲掉这个弩炮射击，可惜了。好，那这边又在前线还盖下这个 BK 工程器制造所。那看来是要出头车去砸这个战矛了。黑狼的话，现在有另外一个方式去解决这个头车，就是出一点斥候，因为孟加是没有这个骑士的，不然就是毛相夫。好，两个选择而已，他选择性也不多，不然就是出头车互丢，好，不然冲车也可以啊，但冲车也要追得到。好。但是前线这一波看起来黑拉打的算是非常不错的，哇，这个前羊打掉了蛮多的马战车了，这个战矛给的伤太大了，马战车只能一直节节败退，一直往后撤。好，这边利用城堡伤害能收掉几只工兵的感觉，但是又来这边了，那黑拉可能会拿出森林再来招一下吗？招一下，招一下。好，驼车出来了，但是。黑拉这边也出这个头车，哎，投一下，直接硬点吗？放下，再放下，硬猜头车会砸到，哎呀，这个果然砸到了。因为如果他刚刚这边打一发的话，会有那个攻击间隔，那没办法让他移动，所以他只要一投下去之后，又只要看准那个时机，我直接投下去，一定会打到。因为这个战矛攻击时机真的是不能想怎么打就怎么打。有点像打肉一样，这个进场的时机是很重要的，攻击间隔就是走位的间隔，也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那这个装甲战象也出来了，装甲战象直接开拆，但是很可惜，刚刚是滴滴打高地啊，所以这边朝鲜右的头车是活得好好的，但是后面工兵过来补伤害 ，OK 顺利补下。那左边还有一些战矛去守住左边的马战车过来支援，而且还有僧侣。看来僧侣的效果还是不错的，但是这边盖的 BK 怎么越来越多了？但中岛真相在后面一直顶，看来还可以再顶掉一台。哎呀，完蛋！再一发，完，黑了没对？好，好用大象来顶一下。哦哦，很痛，咚。这个头车还是可以用这个冲车去解决的，虽然这不是冲车，这是攻城战象。好，那马战车过来烧了伐木的村民，哇，死了蛮多村的哦，至少四到五村有。但是黑老这边是暴农的关系，村民是有100多村，那又只是69村而已哦。右的打法真的算是蛮强势的，就是强军式的打法。蛮标准的那一种，看黑拉的话算是有点在改变他的风格、哦。以前他也是很像右这种喜欢打强军式的感觉，但他近期哦有点在练经济、爆经济跟防守。以前他的打法都是进攻、进攻再进攻、哦，但他最近打法有慢慢变得像黑 Viper 那种感觉，是慢慢的、慢慢的，然后慢慢边农边防守边进攻。他可能也意识到这个经济对这个游戏来说很重要，但是这边有点小小的瑕疵哦，这个手推车没有点啊，没有点的原因是因为通常点手推车是会点帝王时代之后才会再去点这个手推车，那帝王时代之前还没有点，基本上是不会去点这个手推车的。这里是不是有点惨？我怎么觉得？
黑道有点不太妙，这个马战车好像有点强。好，右边的战矛过来再继续防守，结果这边城堡直接敌特掉了吗？哎，这边想要盖城堡，结果这个高地盖不了，对方又直接也在这边立一个堡，要来守这个金矿。这边孟加拉黑拉打算要硬盖了，但是又也拉了更多村民想要来硬盖，但是我看起来又可能会盖不起来哦。这边在谋士上其实有点多，马战车可能快要扛不住了。好，而且要拖车，拖车过来开始砸这个冲车。好，这看起来是盖不起来了，右这边真的是有点惨，这个高地堡没有起来，有点小伤啊。好，但是这边高速之胜把这个城堡给 delete， 真的就没什么太大的问题了。好，那下面这边上面不成，那我就攻下面。哇，这个高地哦，一直找高地，一直插，一直爽，太狠了哟。好，战矛开始丢，丢丢。Hello， 哦，哦，我的天！哦，这个战矛有点凶啊。好 ，OK， 黑亚这边点下帝王磁带之后，并没有马上点下手推车。哎呀，这个手推车很重要，要不要点呢？点一下嘛。点了之后，经济会很爽的哦，直接起飞。这个城堡会不会被射掉？我在想，应该不太可能。好，又回来过来直接硬盖，但这时候又早就已经上到帝王时代了，直接开始硬砸。那么有人会说，为什么右这边明明村民那么少，却可以比较早上这个帝王时代？是因为它是双 TC 开局，所以村民虽然少了一点，但是储存的肉量是够多的，也比较不会花到这么多肉，很容易就可以靠买卖上去到帝王时代。黑亚这边反而是很标准的，是一个一直不断村的一个方法，然后把这个经济有农上去。这个好处是这个时间点上帝王时代之后，一到帝王时代你想点什么都可以哦，没什么太大问题。啊，虽然这边城堡掉了。好，但到帝王时代之后，孟加拉这边要来打战车吗？但我觉得这边打战车好像也没有特别优的感觉，因为对方也是战车系的。如果黑拉这边要打战车的话，那可能会先优先点下近防跟远，跟这个近防跟进攻哦。因为这个马战车是比较怕近距离单位伤害的，但是很有可能不会被封车，就要看一下这个取舍的问题。好，那这个高地堡也顺利让右顺利的盖了起来。好，三级射点下之后。正思想也点下了。顺带一条，孟加拉僧侣有这个加三防，近远防都各加三。虽然这个能力看起来好像没什么，但是可以增加这个僧侣的存活率。那增加存活率的话，自然这个招降的成功率就会变高，就会更实用一点。所以黑亚这边打算要用大量的僧侣去压制对手马战车。僧侣科技基本上就是点完这个减少 CD 时间，还有这个一大群僧侣招降的时候也只有一个僧侣要休息的科技，他的科技僧侣的科技都点好点满。好，连僧侣的招降射程也点完了。 OK， 这边僧侣大战直接用战矛兵加上僧侣，哇，收掉了非常多的马战车，马战车死伤惨重。哎，结果什么都没有打，就打这个战矛加僧侣就够了，而且打到一个僧侣，这个巨头砸到僧侣了，太衰了吧，僧侣。OK， 那这边三级远防也点下，直接硬点头车，不是吧？这边高地直接砸掉一堆头车，哇，又砸到一排，哇靠，两发直接吃满，吃好吃满。好，那右这边上帝王时代之后，另外选择就是出大量投射。那我们刚开头有讲到，韩国的投射是非常强势的，刚好拿来砸这个战矛，刚好。
在韩国的头车的距离是最远的，攻击距离。好，这边21战矛应该是能打得赢，马战车一直倒地，血量扣蛮快的。但是这个佩拉可以再往前一个比较好，因为这是高地，他刚才血泊这里，所以打这个马战车没那么痛。好，这里有火炮出来，可能会被这个战矛丢死，想要死前一炮，哎，打得不错，这一炮顺利收掉。好，巨头一样在继续隐拆。但是这边有点在送战矛的感觉，直接硬吃城堡的伤害，其实倒的蛮多的哦。头车开始砸起来，很痛，但是头车马上就被黑亚这边招降了过去。你的头车就是我头车，这边又受不了，打出了GG。哇，马战车没想到被黑亚这边完全没有什么特殊单位，而是用很朴实的打法，战矛兵加僧侣，就搞定了又了。又这边的战术我觉得也没什么太大问题哦，问题是感觉头车的升级要早点升哦，但是他的打法是强军式的关系，所以这边要升头车好像也有点困难，因为升级头车需要大量资源哦，是要这个重头的话也需要快要2000食物左右吧，印象中黄金也是蛮多的，要1000多黄金。那黄金术加这工程师种种投资来说，又的要打赢这个战法的话，一定是要打到很后期，然后黄金跟经济要够好，才有可能碾压对手把他推回去。那这里很明显哦，又这边经济是全赢的，每个资源都是赢又的，所以导致又这边城堡掉了之后也只能打 GG 了，因为也没地方可以让他后退了。那这边比较值得注意是，又这边有去点这个手推车，反而是黑拉没有点。黑拉没有点的话，经济还是赢了，因为他本身每升个时代哦，这个村民都会加二，这个小小的优势之外啊，还有让这个四 TC 哦好好的浓上去到帝王时代，差别是在差别两个打法不同。黑拉这个转变我也蛮意外的，因为他以前感觉是不会喜欢这么爱浓的，可能他最近也在改变自己的风格。好啦，那今天影片我们就差不多就到这了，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